吧，中国有嘻哈。那看完以后有没有觉得特别喜欢哪个选手或者哪个导师？热狗，因为他写词啊那些就会比较好。其实一开始我觉得节目很新颖，非常能引起90后、00后这一代人的一些共鸣吧，因为很有个性。但是越到后面，你就会发现其实 bug 特别多，炒作成分特别重，就好像 PG1 和盖的吵架，我觉得就比较黑幕了。那你觉得就是第二季的导师会推荐谁？我觉得可以陈冠希可以上，陈冠希，对啊，很多人都推荐他。鹿晗、关晓彤，鹿晗跟关晓彤的事吧。鹿晗、关晓彤公布恋情，是怎么知道的？那时候还用知道吗？整个微博都瘫痪了，不可思议！我以为他们在宣传那个甜蜜暴击。那知道的时候，第一反应是惊讶，对。那你们身边有没有喜欢他的人？有啊，我觉得我这个年代的应该没有吧。你什么年代？喜欢 EXO 的时候就最喜欢的分转路了，分转路。还是喜欢鹿晗，但是就一直恨着关晓彤，就这样子。是你恨。我不喜欢鹿晗。那余文乐结婚吧。余文乐结婚吧，因为我当时我男朋友还发了一条朋友圈说余文乐结婚了，我都没有结婚，然后内心就很担忧啊。两个人都在一起了，他竟然还在那里觉得自己好像单身一样的那种感觉啊。那你当初发这条就朋友圈的时候是什么心情？介于好玩啊，他就说我长得有点像余文乐啊。然后就发在网上，就是他找到他自己的幸福就很开心。其实像粉丝这些就不要去想这么多啊，他们艺人自己也有自己的空间啊。没关系啊，反正不是我老公啊，虽然我很喜欢他，但是我还是希望，我觉得就算他结婚了好，也是没有结婚也好，我都是同样以一种欣赏的角度会去继续关注他。对，那他之前还在节目上面和周冬雨有那种很。刘叔应该也是一个很分明的人，我觉得他做这些应该是都是迎合节目需要，我觉得都是节目组安排好的。我觉得应该是那薛之谦跟李雨桐事件吧。薛之谦的事件吧，都会质疑他到底是不是这样的。很震惊啊，没什么感觉，因为薛之谦在别人眼中都是什么，就感觉是个非常好的人吧。但是后来他出了这个事情，听说肯德基把他的海报都换了，就换了代言人了。对啊。就是就是前一段时间薛之谦发行了新专辑吗？没听了，出现这种事情之后就不听他的歌了。没听了是吗？但还是会很喜欢他。不过后面我也没怎么关注，我觉得注定是一场悲剧吧。白百合出轨小鲜肉，白百合出轨一直对他的印象都挺好的，他的形象会比较清纯啊。看到视频也挺震惊的，就是觉得影响不太好。那他出了这个事件以后，你还有没有再继续关注？就会不想关注啊。我觉得邓超和孙俪是绝对不会出轨，就特别稳定的。对，毒奶了一口。鹿晗、关晓彤，鹿晗、关晓彤公开恋情吧？我觉得他的路人粉应该会少一些，但是应该对他的性格没什么影响，所以什么颜值应该还是不会变。但是今天不是还爆出来那个张翰和古力娜扎分手吗？我觉得对，也挺震撼的吧，也挺震撼的。那时候不是很多人说要跳楼吗？那你身边有没有这样的人？还好哎，毕竟都这么大，都一把年纪了。对。你觉得他们公开恋情有没有对他们本人有什么影响？没什么影响啊，我是还有什么电影啊什么什么吗？你是他的粉丝？王俊凯、王源的粉丝。因为我是属于声音范，所以我也没有太关注另外一个成员。那你可以跟大家安利一下我们的粉丝在忙什么？王俊凯的那个新上映的电影《解忧杂货铺》，王源的话就是最近的综艺就是《青春旅社》，对，最后一集很好看。好看。你也有看？帅啊！